美国国防部在29号发布声明，宣布会向乌克兰提供价值大约2亿美元的额外安全援助计划，要以满足乌克兰的关键安全还有国防需求。声明指呢，额外安全援助将会向乌克兰提供关键能力的支持，包括像是防空拦截器、火炮弹药以及反坦克武器。另外，美国国防部还宣布将会使用乌克兰安全援助计划的大约15亿美元的资金来提供支持，而这部分支持包括要增强乌克兰的防空火力还有反坦克武器等能力，以及维持美国早前承诺设备所需要的资金。而新一轮的武器援助将会包括国家的先进的地对空导弹系统，还有海马斯多管火箭炮系统导弹、电子干扰系统，还有商业卫星影像服务等等。